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周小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莎娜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曲薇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陆琪老师，欢迎。接下来的时间就要分享4位老师的人生智慧了，来了解一下这对，请看。我不顾一切和他结了婚，可我现在真的很后悔。是他不够了解我，可他却总是说我变了。我觉得他太奇怪了，我现在不想再和他费精力。他现在总是用他心里想的样子来要求我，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有请这对夫妻，有请。李先生49岁，来自辽宁，私营业主，有请。孙女士52岁，来自山东，私营业主，有请。欢迎两位哈，是想解决问题呢，还是说咱就此分道扬镳？想解决问题啊？闪婚对吧？是。谈了多久结的婚？谈了17天。曾经都有过情感的经历对吧？是的。那咋会谈了17天就决定要在一起了呢？我们两个刚认识的时候是一见钟情，然后我们相处的过程当中，真是他非常的吸引我，他很有激情，古今中外没有他不知道的，口才特别特别棒，就好像遇到天使一样的让我感觉。我想我都50多岁了，能遇到啊，这是人生幸事啊。然后再就是在这之前，我有一段恋爱6年，谈了6年都黄了，这对我来说是很大的一个伤害。那我那时候45就跟了那个男朋友，所以跟他我就想不需要那么久了，遇到真爱了就直接就我们就17天就订婚了。你有孩子吗？我有一个女儿。所以曾经离异，然后在45岁的时候爱过一个男人，发现不合适，对吧？对。这次算碰到了真命天子。是的。啊，很浪漫，听起来。您的勇气来自于哪儿？这17天您就娶了这位女士，哪里吸引您了？她给我的印象比较端庄，挺睿智的，处理事情应该说比较成熟冷静，这是我不具备的。我觉得应该对自己的后半生慎重地选择一次。可是才17天呀，彼此都不了解呀。但是我们也有人生的阅历，对一个人也有一个评判的标准啊。所以现在结婚多久了？1年。结婚1年。跟那17天相处相比，肯定是翻天覆地吧？是的，我真是见识了什么叫落差啊！首先，我很爱读书，我们俩在婚前就是对一些诗歌呀、散文呐，我觉得他太有才华了。结婚以后，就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就他不大参与我的读书了，因为我们这个年龄，说实话，物质上面不愁吃喝。但是精神方面是非常需要的。我都52岁了，那么是应该有个老来伴嘛。灵魂上，我怎么感觉他又让我孤独了？啊，除了陪伴的时间少，还有什么？再就是时间观念。结婚之前，他一等我就是3个小时，我们约好9点，他6点就到了。蚊子咬啊什么，他都不怕，一直在等待你，让我非常非常感动。结婚之后，他也是这样，非常的精准。但是我没想到他对别人也是等待3个小时。所以我就很受不了。他刚才说的是事实，提前3小时呢，主要是考虑到开车路上的拥堵，所以呢，我喜欢开车的过程当中呢，尽量避开这个早高峰，有这种情况出现。这的确是事实，啊，这是一个生活习惯。哎，是的。陪读呢？刚开始的时候呢，时间比较充裕，2个人确实很聊得来。后来因为工作上也有一些事情要占用我的时间和精力，的确没有刚开始做得那么好。我也承认这确实是有亏欠的地方。行，态度不是挺好吗？还有啥呀？我还有一点受不了，就是我们后来就没有法一起出行了。他只要稍微感觉时间有点紧，他就非常的不安，很焦虑。我说那我们俩个人走个人的吧，他自己开车就走了，我就需要我自己搭车去。我说我找的是个伴儿，这怎么成了2个人分着走？我会有一种被抛弃的感觉，这种感觉可能来自我的第1段婚姻。当时离婚，我丈夫把我和我女儿就撂在马路上不管了，所以我是一种被抛弃的感觉。我当时是抑郁了，抑郁到什么程度？就是你要是给我打电话，对方要先挂下电话，我就哭，我就会觉得又被抛弃了。微信也是，谁要先下了，我也会哭。
所以就成了他们就是。所以这个感受就让你变得不好嘛。对。对吧？对对。行，那还有什么让你觉得婚后他变了的呢？结婚以后，我觉得他的脾气怪异。怎么理解？他怕油，怕吵。比如说有一次感冒了嘛，他发烧，然后我炒的鸡蛋，然后弄的红糖水给他端过去，我说你别起来了，我就喂你嘛，你享受一下在床上躺着，妻子对你的照顾。喂他的过程当中，可能我有一个指头上沾油了，他一看见我那个手指头的时候，他的眼光就马上就很恐惧，坐起来，然后叭就把我推出去了，然后把门就插上了，让我一点都没有防备。哎呀，我就非常的受伤，我说我怎么了？我又做错哪里？他这边我从这个小的时候呢，有过一次不好的经历，我也是感冒，妈妈就用这个汤药强行的让我喝下去，我觉得是一种被压迫的感觉。当时呢，那个场景，我就把小的时候这种痛苦的回忆呈现了出来。第二个呢，关于油这个事儿呢，也是大概在20年前，我自己的爸爸因为一桶油，他摔倒了，这一桶油就把他的手腕给骨折了，所以大概在20年前，我就对这个产生了心理上的恐惧。这2种原因导致那天我的情绪有些过于激动。这个事后你们聊过吗？这个事情好像后来也没有合适的时间做一个。应该聊一下嘛，聊一下不就聊开了吗？然后还有他开车，你知道我们恋爱的时候，他放那个花季呀、什么晴晚啊，他特别会唱歌，还会吹口哨，真的是非常浪漫的一个男人。他那个车我也特别喜欢，是7个座的商务车，枣红色的，特别美，车里干干净净的。我们就经常听歌啊，听诗啊什么，我就很享受。当然结婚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吧，他就不让我在车里说话，他也不放音乐了。我只要一说话，他就说闭嘴。这个时段应该是早晚高峰的时候，路况比较复杂。从我的角度来看呢，影响到我开车。我有几次我就提醒他，我说尽量别跟我在车上闲聊，是这样。他也不让你吃东西。我们早上我们开车有的时候我就在车上吃点早餐，节省时间化妆。他是不准吃油条、豆浆都不准吃的，掉一个炸点都不行。所以任何事情都是这样的嘛。你看表面的时候，你要一深想，其实也挺有意思的。就是为什么一个车会一尘不染，它是有要求的呀，对吧？我不觉得它是怪嘛，怨还是怨你们时间接触的太短嘛，就是你并不了解他嘛，或者你并不深入的了解。我倒觉得也没什么呀，就是他一个人40多年的习惯嘛，他就习惯了这样啊。但是我不习惯呀，我要过正常的生活呀。所以你把他这个界定为不正常是吧？对。他还怕什么呢？他怕吵。比如说，我们上地铁，其实我说话声音是挺轻的，他是不让说话的，然后他会跑到另一个车厢，又跟我分开了。这是为什么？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公共场合，尽量的考虑别人的感受。还有什么让你觉得变了的呢？还有一次也对我很伤害。我家是烟台的，回青岛，下了地铁以后，我们饿了嘛。我有点低血糖，然后我们就去快餐店里吃饭。吃饭他嫌吵，他旁边会有小孩玩嘛，但他就不行，然后就换了个安静的位置，结果也不行，他就我不吃了，我走了，他拎着行李又把我撂了，我又有一种被抛弃的那种感觉。当时的情况呢，是我们从高铁回家，这个快餐店呢离家很近，我们落座以后啊，就来了2对家长，他们带了大概有3位小朋友，孩子很欢快嘛。然后我就挪了一个位置，之后呢，他们就在那里面呢，确实声音很大，超出了正常的玩耍的声音。那么我一想，我不能干涉人家的自由，我就跟他说，离家这么近，我说我把2个拉杆箱我先带回去，然后呢，您就餐完了之后啊，再往回走。我当时可能是考虑到我自己的情况，因为随着年龄的变化，心态也不喜欢浮躁。您有孩子吗？有孩子。孩子今年多大了？21岁。小时候谁带孩子呀？小时候是我带，那个时候跟孩子也能再玩到一块儿去，但是现在这个阶段，好像心里面就没有那么多耐心了。理解了，还有别的吗？再就是他的极端，你看他现在说话那么静啊，他跟你生活在一起，他是冰雪2重天的。怎么理解？你比如说我们有一次包饺子，我说你切韭菜，我调面，他一会儿出来说我切完了，我进去一看，他把一根韭菜切了3段，这咋包饺子呀？我说那个韭菜和葱是切得很碎的，他说他没切过，
我说50岁的人还有没进过厨房，不会切韭菜葱的。有那个不会，确实不会。你们都是天使啊！你们都是天使啊！你们都是天使，天使在人间。我觉得当时很奇葩，我就告诉他，我说你切。他是这个人不让说，你知道，他又把我推出去，就和那天感冒的一样，啪，厨房门又给插上了，不让我进。但是让我就很堵，我就感觉我这样慢慢我就郁闷，真的，这个生活弄得一地鸡毛。事实上呢，是我没有包过一次饺子，我也从网上视频当中学的，这个切的长短也确确实实是视频当中就那么教的。然后呢，我在厨房里面的时候，我想在半小时之内就把它完成，然后它几进几出有点让我乱，我有点手足无措了，我就把它推出去了。最后呢，这个饺子包完之后啊，我记得好像是吃得很光，他还是挺满意的。我是很满意的，我谢谢你。这个其实在我看来，通通是因为那17天的过错，就完全不了解吧。他的为人处事，你觉得怎么样呢？怎么说？就是一根筋。怎么理解？他不变通。我是开美容院的嘛，他经常来店里，然后有的时候他就跟顾客聊，他喜欢这个人的时候，他聊得可好了，哎呀，谁都说他是真是我找到个好老公啊，怎么地的。但是他不喜欢的时候，比如说人家说他带了个项目来的，你可以说你不做哈，你贵点钱再看看。他不是，他就说你这是骗人的，你赚钱了吗？你没赚钱你就过来骗我。我不喜欢让人家产生幻想，我不能合作的事儿，我就当机立断，直接拒绝。做生意人都是你给人家活路，人给你讲，这次不合作，下次嘛，是吧？将来还有嘛？怎么就直接就一棍子打死了？我问一个问题啊，你们俩的生意有交集吗？交集不大，他这个生意他1年谈一个成了就赚钱。听明白了啊，那就是说基本上没有什么买卖上利益的纠葛，对吧？对。那了解了。我好奇的问一句啊，婚姻应该是跟应酬比较多，跟酒精有一些关系。后来我们俩相识之后呢，我就做了一个彻底的戒酒。戒酒多久啊？我们认识之后我就戒了。我们订婚第1条就是戒酒。你过去喝酒喝到什么程度？过去喝酒应该1天能3次4次的应酬吧。突然就全断了？突然全断了。所以我说他不是凡人吗？现在等于你想跟他离婚了是吧？是的，我太闹了。我觉得我找的是丈夫，这来祸害我的。先生的意思是不太想离是吧？我还是很珍惜的。说白了就是，你会觉得他在很多的行为、生活习惯、为人处事的方式上面，跟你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吗？是的。有人说过你怪吗？还可以，我还比较合群。我这么说一句话，你也别不爱听啊。怪呢是真有点怪，但是要说你这老婆对这个男人上不上心呢，我觉得差点意思。我为什么说这个呢？我们家那口子就说，赵老师你最近不对。我说怎么不对？说你脾气特别不好，我自己没有意识。我就回想啊，我有时候录节目的时候，过去没有，就近一段时期是有的，就心里面突然就焦躁。这就是戒断反应嘛，啊，就特别不舒服。当然我跟戒酒没有关系，我是戒烟嘛，哎，我就觉得特别的难受。啊，我说这个是我为什么说这个呢？我说这个就是在这个一段时间不喝酒之后，又没有药物戒断的辅助之下，会有一些其他的反应。那么这个背后到底是什么？你们听听老师们的建议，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先说一下大姐吧，我觉得您的生活特别装，而且装得特别。你们在一起结婚的这半年，你所谓的幸福，其实那都是虚幻，那都是你想象出来的。就你说什么，让他改变去等人的这个习惯，他先走了就是把您抛下了，您怎么没想过去迎合他的脚步呢？因为你做不到。是做不到，做不到，那凭什么要让他做到呢？他做不到就是抛下您了，哪来的这样的道理啊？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内心都极其敏感和脆弱。我说的再严重一点，我就觉得不只是装，就特别没必要。这边是一有什么，哎呀，我觉得他把我抛下了；那边是，哎呀，我不行，我童年有阴影。就是我们可以有童年的阴影，我们可以有曾经的创伤，但是我们不能拿曾经的创伤拿出来再一次去伤害别人，然后还把童年的创伤理所应当的当成一个伤害别人的借口和理由。
我觉得这样的做就是极其的自私。我们每个人都有创伤，我们每个人曾经都有过感觉自己是被欺负的时候，但是我们没有把这个创伤拿出来说，我把它当成伤害别人的借口和理由。不是您一个人婚姻失败，很多的人都婚姻失败，很多的人都是被抛弃的，但是不能拿着这个被抛弃当成自己的一个武器，以后一什么就你看我又被抛弃了，然后自私到底。我觉得这是不对的，其他的没有任何问题。你们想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一个人喜欢市井的，一个人喜欢独居的，那你们就分开好了，就没必要再继续纠缠了。唯一两个人身上，我觉得你们都应该各自清醒地看一下自己身上的问题。已经到这个年纪了，没必要再去弄那些花里胡哨的东西，咱们就踏踏实实的、实实在在的，才能获得人生的幸福。谢谢。我感觉姐姐还有一颗少女心，是的，一直就想去实现，但是看着很优雅，内说到真情60秒。好，就是男生有可能再努力一下，女生会放弃。我觉得大哥像蜜蜂啊，他不管这片花开不开，始终还在这片花海里面转悠。大姐像蝴蝶，奔着别的花就去了啊，所以我也是他出他不出。我觉得大姐有可能出来，就是双出是吧？对，就刚才川儿哥解读完他的那个话以后，大姐脸上露出了会心一笑，我心就慌了。我觉得大姐应该不出来，她想的太明白了，她不愿意去陪伴一个男人成长，那这个爱情就必须得分开。好，哎呀，17天，挺浪漫的，半年，也是一段美好的时光。那这一份情，到底在这段关系当中占多大的分量和比重？咱们来看结局，请开门。其实都放手才叫爱嘛，既然不爱了，何必牵着嘛？啊，好结局，面对现实，不再欺骗，才是成年人对自己负责任的最好途径。何必呢？你们也不可能做到说把自己的脚全给打烂了磨那双鞋嘛，已经过了那个年龄了嘛，所以给对方一个交代挺好。也谢谢4位老师哈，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你现在每天都是不务正业，忙活自己那点所谓的生意，生活上处处敷衍我，你心里还有这个家吗？我们在一起的时间也不短了，但是你好像从来没有把我当做你的家人来看待，在你的眼里，我就是你的保姆。你根本就没体谅过我在外打拼挣钱有多不容易，每天就知道唠叨我、埋怨我，对我一点包容都没有。咱们俩这样3天一小吵，5天一大吵，感觉这矛盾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我真的不知道咱们还能不能继续走下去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夏先生50岁，来自河北，私营业主，有请。崔女士43岁，来自河北，电商，有请。欢迎两位哈，相亲认识的对吧？对，在一起1年了1年多了。喜欢吗？还可以吧，就还可以哈。喜欢吗？没办法说。哦，这就叫一言难尽，是吧？所以今儿来这儿了，是吧？咱就把这没办法说话开了说说吧。认识的时候是喜欢的，对吗？起初是想的挺美好的，因为他这人是比较实在的。实在人，然后一见钟情呢，还是谁追的谁啊？起初也是他先追的我吧。啊。现在就是经历这1年多的时间吧，就发现了各自的一些缺点，然后矛盾也就慢慢的产生了。因为他属于那种典型的那种大男子主义的那种人，就是在家里什么活都不干，就跟甩手掌柜的是一样的。哦。我白天忙于工作，回家做饭、打扫卫生，他不但不帮手吧，还在旁边挑三拣四的。哪来的这么大的底气啊？又不干活还挑剔。按传统嘛，男主外女主内，
他呢做的饭菜不好吃，卫生呢打扫的也是马马虎虎的。你一个月给人多少钱啊？生活费5000。人家干活那些钱呢？哎，你说两夫妻嘛，干活。啥两夫妻？你们结婚了吗？还没有。这没有什么两夫妻啊，嘚瑟什么呀？真是5000块钱是您吃您喝的钱，人家干家务什么，你给人钱了吗？什么臭毛病？就我现在特别不爱听的就是所谓的大男子主义。大男人是指顶天立地，对吧？你在那儿在家里面作威作福，这走啊，也没结婚，都这样你还不跑，还在家里。我就感觉着吧，这些事儿都是小事儿，毕竟都到这个年纪了，能走到一起也不容易。对，您愿意啊？毕竟我还有俩孩子嘛，老二还小，跟我前夫离婚的时候也没有什么积蓄。现在毕竟他说句实在话吧，稍微比我还宽敞，挣的比您多一点儿。对，在生活上可以给您一些帮衬，是这意思吧？对。俩孩子现在都跟你们生活在一起吗？大的上大学了，小的在一起，所以还指望着他往家里交钱呢。对，我自己现在做的这个属于电商嘛，啊，收入也不是特别的高，所以能忍就忍吧。毕竟原来自己也苦过，也难过，走到一起毕竟也不容易。那我就理解了。所以大男子主义就很嚣张呗。除了这个在家里这个不干活扔俩臭钱就嘚瑟之外，他还有什么对您不好的呀？哎呀，他就是把钱看得挺重要的。就拿前段时间来说吧，我姨她生病了，而且我姨跟我这关系一直走得特别近。虽然是姨，但是那时候她是什么生病住院，需要医药费。我跟她说了，她说手里没有那么多。我就想，你说人家张嘴了，毕竟是救命嘛。我就把我自己手里的积蓄的3万块钱拿出来了，结果他知道了，就指责我，嫌我把这钱都借出去了。人家拿了自己积蓄的3万块钱给姨看病了，为啥你说人家呀？他哪有积蓄呀？他和他前夫离婚的时候1分钱也没有啊，现在反而借他姨3万块钱，他的这钱还不是每个月我给他生活费里面攒出来的呀？其实我本身有那个钱的，你知道吗？我跟他在结合之前吧，就我有那个钱，但是我一直都舍不得花，就是万一遇到什么急事儿的时候，自己能拿出来。但是这次我一张出嘴来了，你说毕竟是医院等着交医药费呢。听明白了，这等于在这个财产的认定上面双方有冲突。女士认为这是我的私房钱，对，您认为是从跟您在一起生活之后生活费里抠搜下来的钱，对，是这意思吧？对，行了，这是一冲突。我们再说啊，刚才说到了电商是怎么回事啊？就是自己在手机上卖一点东西。他做这个电商吧，本身又挣不多少钱，家里一些事儿吧也给耽误了。其实我们家也不是没钱，我一个月收入也得1、2万块钱。我就跟他说，我说这个电商最好你就别做了，你在家里做一个全职太太，每个月我多给你3000块钱，皆大欢喜多好啊。他因为做这个电商耽误好多事情，就拿做饭来说吧，有的时候他忙的来不及做饭，就买点那个半成品回来做，甚至于有的时候叫外卖。所以在您的脑海里面，娶一个媳妇儿是来给您做饭、热炕头的，是这意思吧？差不多吧，就是您负责挣钱，他负责伺候您就行了。是啊，您是觉得还应该有自己的事业是吧？对，我不想做全职。现在时代发展的特别快，别说是3年2年了，你就是1年可能做全职的话，就跟不上时代的发展。甚至在这个家庭当中，我也有一定的危机感。如果说像我这样全职的话，我在这个家里一点经济地位也没有，甚至时间长了之后，他可能就把我给赶出去。这个想对了，这是来自于经济上的，对吧？对。啊，和双方对于这个婚姻的认知的，还有别的冲突吗？他特别喜欢跟他这些朋友们啊在一起吃喝玩乐的，打牌啊、下象棋之类的啊，每周就好几次，要不然又到半夜才回家，要不然直接就到天亮了。我也是为了应酬生意啊。再说了，我就那么点儿爱好，你还想给我剥夺了？毕竟在商场里那么多人了，结果他叨了起来没完没了了。我说你就别说了，结果我回了他几句，就在商场里守那么多人就吵起来了。我说的有错吗？你买啥东西连价格也不看，吵起来就买，这是像过日子的样子吗？您不是说您负责挣钱，人做全职吗？买瓶酱油怎么就不行了呢？也不问问价格，连看也不看，吵起来就买。你说
这样是不是乱花钱呀？您是不是觉得他花钱大手大脚？对呀。哦，问问啊，你们双方父母对你们俩这段关系怎么看呀？我母亲吧，属于那种老传统，就是想的，你说你40多岁了，毕竟也受过伤，别管他怎么样，最起码有一个家，别说他有钱没钱，最起码我累了的时候，有一个避风港。啊，我的意思就是说，支持你们在一起交往吗？我妈也是勉强支持吧。您母亲呢？我妈对他也有看法，他这人脾气啊不太好，沾火就着，跟我妈关系搞得也不算太好。在一起住吗？偶尔我把我妈接到这边来。偶尔住，怎么就会觉得你脾气大呢？一开始过来的时候吧，我就想，老人过来嘛，相互照顾照顾也挺好的。但是呢，在一起时间长了之后，我就会难免说一些他的一些小毛病。你比如他这个爱酗酒，抽烟过度这些东西，我感觉这个挺正常的。跟老人说，我的出发点是很好的，就是为了他身体着想。改吗？比如说不要喝酒啦，稍微对他尊重一点，不要那么大男子主义，您能改吗？以后在生活中注意吧。刚才您说了一句话，说的特好。你说依我这样啊，估计到时候他就把我给踢出去了，大概是这么个意思，是吧？对。那与其等到那一天，为什么不自己独立出去呢？虽然说这个临时的父亲不是特别的称职，但是我也想孩子出门的时候有一个父亲。所以我们会发现，在这段关系当中，更不愿意离开的是女士。
这种情感我们需要捍卫吗？各位老师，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真是寄人篱下呀！所以我觉得，女士，既然你说一点啊，咱能不玷污全职太太这4个字儿吗？首先，第一点，她是您太太吗？第二点，什么叫全职太太？全职太太的第1条就是她有自由支配财物的权利，她有吗？没有。您这不是找太太，您这是找保姆。你凭什么在这个舞台上进入真情60秒？我不管别人怎么想，我也不在乎别人怎么说，只要你能把你这些坏习惯能改掉的话，我还是不会忘记我们的初衷的。我想，如果我们能够真正的白头偕老的话，我想还是能够继续走下去。但是有的时候还是听到人家的态度和意见了吗？你可以觉得我们说的都不重要，但是至少莎娜老师说的那一点，你应该考虑考虑。一个小学1年级的孩子住在一个莫名其妙的不知道叫叔叔还是叫大爷的男人的家里，妈妈也不知道逼着这个孩子叫什么，然后就看着妈妈和这个男人天天撕吧，这男孩长大会成一什么样？您自己琢磨。谢谢两位，请。就是发自内心的都替我骄傲，对吧？你那句话起作用了。让我们一起走进爱情保鲜剂。
有网友提问说，他是初中语文老师的儿子，我呢是老师最得意的学生，老师多叫我带带他，然后让他不再孤僻。我遇到他呢，仿佛从前就认识一样，从初3交往到我高3复读。上大学后，我们一个在北京，一个在厦门，总因为一些小事呢争吵不休。但是我又觉得呀，他是老师的儿子，以后分手见面呢，肯定很尴尬。我好纠结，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不合适当然要分手呢，不能因为怕尴尬而选择不分手来耽误自己大好的青春，这有意义吗？我告诉你，没有分不了的手，只有不想分的手。再一次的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也感谢我们的4位老师跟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